嘛就看了一种哦，爱情世界浪漫大电影啊，竟然在我背后偷来暗器啊！你要我替你做代志，你就要顾虑着我的心情啦。啊，那无我演艺之前的代志，那是真正别看大家知影，到时阵听的人就是你。你千万莫为着其他的查某人，比我对你阿妈还够凶的动手。你哦，应该就是叶志成用啦。还是你不用呢，爱我代替啦。这位是你要来骗我的，一直卑鄙小人。你这麻烦呢，我警告你哦，你是我的人，不是你的人，你莫阁小心伊啊。哎，你莫怪哦。奶奶，你的消情哦，一天到晚拢找我的麻烦。等我家救落来了，我才看一个人要哪个摇摆。你胡啊敢看？看好啊，希望会当斩断阮会长的头发。我要给消情消息，我要给方安乐迄只狐狸精，伊管莫阁出现啦。我目睭看了一种哦，爱情世界浪漫大电影啊，竟然在我背后偷来暗器啊！你要我替你做代志，你就要顾虑着我的心情啦。啊，若无我演艺之前的代志，那是真正别看大家知影，到时阵听的人就是你。你千万莫为着其他的查某人，比我对你阿妈还够凶的动手。这位就是我的查囝，伊叫做方安乐。刚进前，伊住伫咧饭店了，啊就消失无踪。代志恐惊无遐单纯，你是江庙的代言人，私底下甲两个查某勾结。你根本就是笨手啦！阮太太讲了无唔对，这个查甫就是和安乐一步错、步步错的主要原因。你是安怎利用安乐的？无得看安乐胖无去哦！你阿母这是无法做出价。你哦，应该就是叶志成用啦。还是你不用呢？爱我代替啦。这位是你要来骗我的，一直卑鄙小人！你这麻烦呢？我警告你哦，你是我的人，不是你的人，你莫阁小心伊啊！哎，你莫怪哦。